鼾声如雷，有睡不饱，当心睡眠呼吸中止症搞鬼。每天晚上鼾声巨响，睡很久还是觉得累。如果自己或枕边人出现这些状况，要当心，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搞鬼。现年88岁，被誉为台湾现代摄影第一人的摄影大师柯希杰，多年来有打呼、睡不好的问题，导致白天昏昏沉沉，严重影响摄影工作。就医后发现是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最明显的就是晚上的睡眠常常有很大声的打呼，对，会吓醒我，然后他自己也会突然之间的醒过来。柯希杰说，没治疗前白天拍摄照片会觉得吸不到气，影响思考，治疗后改善很多。柯希杰的妻子樊杰西女士也说，这2年柯希杰短期记忆力开始恶化，不过现在定期使用睡眠呼吸辅助器，并定期回诊，症状明显改善。虽然语言能力有部分退化，但对摄影还是有很高的敏锐度。呼吸中止来讲，会造成晚上缺氧，然后会造成兴奋交感神经，也会容易造成血压会偏高。医师说，年纪大、肥胖、呼吸道狭窄等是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，患者可以透过佩戴睡眠呼吸辅助器改善症状。如果出现打呼，每天睡满6至8小时，隔天还是觉得困美大，半夜常起床上厕所，就要怀疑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应尽快就医，才能及早治疗控制症状。生活中心台北报道。